热，这空调度数调太高了，跟个夏天一样。瞅瞅，调这25度，你直接出去站着不就行了吗？还开什么空调啊？最低。这个样就舒服了，16度，得劲儿。怎么了，女儿？哭什么？别哭了，怎么了？这屋里怎么这么冷啊？16度。这我明明之前调的是25度呀，这怎么会变成16度呢？这腿这么凉，这冻哭了吧？我过来，石头，我过来，是不是你干的？少基，你帮忙怎么办？不是我干的，你儿子跟他朋友在这玩的时候，他们嫌热，然后就调成16度了，刚跑出去，你没看见呀？你放你二大那个屁！昨天下午的时候，我把我儿子送他姥姥家去了，还我儿子告诉你，你不狡辩还没事，一狡辩指定是你干的。你不过狡辩还没事，我告诉你，你知道狡辩的后果是什么吗？啊，是这儿，我滚出去！我滚！以后要再进屋，把腿给你打断。瞅瞅，醒了，也不睡了，看啊，睁眼了。小脚也是凉丝丝的，这个王八蛋似的！哎，就咱俩在家，我媳妇儿都没在家，还我儿子干的。朋友们，就像史德，你说他是不是欠他？把空调调到16度，把我闺女给冻醒了。我这是饶不了他，我告诉你。朋友们，还是那句话，喜欢小鸡视频的，给小鸡视频点个赞，点关注，下边评论几个字：史德滚蛋！咱们下期再见。